真甜，这也能吃？那是自然，玉蕊冰心的天然甜烈，这样未经雕琢的醇香，可是御厨也烹调不出来的美味。开心吗？今年的玉蕊格外甜，这也能吃？我也可以带你来摘玉蕊冰心，只要你喜欢，我可以日日陪你来。原来那日梦到的是这一幕啊。你有没有听我说话？你也尝尝。真的可以尝尝。是年少，期许一段岁月静好，纵然爱不得就不到也不放掉。我在孤身远眺，在世间不堪纷扰，不听喧闹，只为你，只为你祈祷。是很甜。什么人？只来得及存下这些。笨手笨脚，明明是你。明什么明？以后在府中你要更加勤奋地伺候，将功赎罪。玉王，你不讲理。哼，站住。干嘛？寒梅孤姐，燕桃喧闹，不过是三两花色坠人间，何须总挂在心上？哼，偏我是个俗人，心里只念着这些人间好颜色。人间颜色，何止这些俗物呀？嗯，月色正好，以此慰藉，聊胜于无。今日这半束桃花全当欠你的，来日我定会补上。我可不想再被尚书府的家丁追得团团转。我自有安排。玉王的安排我可消受不起啊。锦王尚可翡翠换桃花，我是亲王岂会不如他？锦王未曾扰我清梦，更不曾大言不惭地带我去摘花，却只摘不足一掌之数，不识好歹。记他千万般好，你那半束桃花找他要去啊。好啊，待我得了花做的桃花糕肯定会分玉王几块的。你哼。